电视剧《枕上书》正在热播，在新的剧情中，白浅和夜华被拖了200年的婚事即将举行。白浅受大哥白毅要求带着凤九上九重天，只为让他的侯鸾星不再蒙尘。凤九在凡间助帝君历劫，却意外害其身体死于妖刀，让其不能轮回，这让他心中无限愧疚。因此他穿起素衣，带上白簪花，为叶青提守丧。经历这次情劫，凤九自认与帝君之间已再无亏欠，前尘往事该放手就应该决然放手。于是九重天再见帝君，他与他表面上就是四海八荒敬仰的天地共主东华帝君，而他只是青丘小帝姬白凤九，毫无瓜葛。然万事难料，事情不改，凤九与帝君凑巧一起泡澡被连宋撞见，宝月光月凤九醉酒吐露心声，帝君怜惜抱起回庆云殿，越不想有任何交集，越是频繁相见。是日凤九与阿离正在逛园子，听帝君与连宋这样过来，为不与帝君照面，慌忙之下便化身一封丝帕躺在桌上，还不忘嘱咐阿离，待会儿若问起就说一个人在这铺蝴蝶。哪晓得不等阿离解释这封丝帕为何人，帝君就先发制人，说丝帕是自己前几日遗失的，可这明明是一块女士丝帕呀。凤九那个悔呀，早知道就变成一棵大树了。阿离见状，见帝君一副冰块脸，唯疑不容商榷，且天地共主与自己可是老祖宗辈分，自然不可率性子，就算哭闹帝君爷爷亦不会乖乖就范。是以阿离赶忙跑去找折颜上神帮忙，折颜上神仙位极高又特别护短，于是带着阿离上门讨要丝帕，一要顾及青丘颜面，折颜便找了个理由，帝君还是归还吧。其实一切大家都心知肚明，只是都碍于情面不能说开，帝君自然要给折颜这个面子，不是要丝帕吗，那就顺手变出一块丝帕给了便是。折颜和阿离只能有苦说不出，败兴而归。出了门，阿离怪折颜罔顾凤九安危，折颜反驳，帝君又不是劫了你小舅舅，我有什么好慌的，再者凤九有福相自可化解。后来嘛，帝君就故意捉弄凤九，假装由他来擦拭他玄铁如泥的神剑苍河，又带着他和小燕壮士决斗，在之后凤九就和小燕壮士一同掉入梵音谷。好了，本期就说到这里，更多精彩热趣请点击关注哦，小伙伴们，我们下期再见。